孟如老师以及 Teacher John Louis， 谢谢你们。让孩子这么有规矩，也这么温和有礼，感谢你们2年来的指导，你们辛苦了。谢谢2位老师，我们一起在台上可以。我们是不是用掌声也感谢2位老师？在育才要当高年级的老师，真的相当不容易，要负起孩子们呢升学上面的成绩，所以呢，老师们把孩子们都教导得很好。那接着呢，我们要颁发6年黄班的奖项。我们恭喜赖主任同学获得毕业证书、市长奖以及育才金质奖。博任呢是位写作高手，他呢曾经在校内以及校外呢得到非常多的写作优异的成绩。我们恭喜博任，而且在东山以及竹林中学的入学考试呢，他都获得相当好的成绩，恭喜博任。黄雨辰同学获得毕业证书以及议长奖。雨辰呢是个贴心的孩子，常常呢热情以及用心的参与班级以及学校的事务。我们恭喜雨辰。严威同学获得毕业证书以及局长奖。严威呢笑容满面，是个热情向善的孩子。郭天佑同学获得毕业证书以及局长奖。天佑呢，常常在校内的演说竞赛呢，可以即席的写作，是个写作高手。我们恭喜天佑。高瑞阳同学获得毕业证书、董事长奖以及9年勤学奖。瑞阳英文程度非常的好，所以呢，已经通过了英检的 FCE 的考试。我们恭喜瑞阳。张雅英同学获得毕业证书、校长奖以及9年勤学奖，也是我们10足的育才宝宝。雅英呢是个温和有礼的好孩子，常常协助老师处理各项事务。我们恭喜雅英。许幼瑜同学获得毕业证书以及校长奖。幼瑜温和，平日呢跟同学相处也相当的有礼貌，是个人缘很不错的小朋友。庄中庭同学获得毕业证书以及校长奖。中庭呢，虽然看起来不是很高大，但是他可是个武术高手，常常在校内呢展现他惊人的武术天分。我们恭喜朱正伟同学获得毕业证书以及校长奖。正伟呢，虽然平日相当的安静，但是呢，他非常认真上学，而且他写了一手好字，字迹娟秀。郭天子同学获得毕业证书以及家长会长奖。天子呢是非常的热心，常常呢协助学校各项的事务，也是学校呢招会的时候的好帮手，因为常常协助我们处事来处理各项的事务。谢谢天子。王博维同学获得毕业证书以及家长会长奖。博维是班级的领袖人物，人缘非常的好，而且呢今年又参加了猫咪杯Scratch 的电脑程式竞赛，成绩非常的优异，我们恭喜博维。许登颖同学获得毕业证书以及家长会长奖。登颖呢是个手工灵巧，而且呢创意十足的孩子，常常呢有惊人的表现。李嘉欣同学获得毕业证书以及东山中学校长奖。嘉信斯文有礼，而且呢对待同学、对待师长都非常的有礼貌。我希望嘉信未来的求学路上能够继续展现自我。梁晨韵同学获得毕业证书以及南山中学董事长奖。晨韵呢参与班级还有学校合唱团的事务呢都非常的用心，我们恭喜晨韵。黄宏宇同学获得毕业证书、竹林中学董事长奖以及9年勤学奖，也是位育才宝宝。宏宇呢学习态度非常的好，而且呢很用功、很温和。希望宏宇呢未来在求学的路上呢也继续展现自我。朱传颖同学获得毕业证书、永和区统计会会长奖以及9年勤学奖。传颖呢细心又体贴，是老师呢眼中的好学生。希望传颖以后继续努力。吴立德获得毕业证书以及综合农会奖。立德呢，这个学姐代表学校参加 Scratch 的电脑比赛，成绩非常的优异，我们恭喜立德。江艾伦同学获得毕业证书以及服务热情奖。艾伦呢，笑眯眯的，是班上人缘非常好的孩子，而且呢，热心班级的事务，我们恭喜艾伦。
也希望呢未来的求学路上呢，你继续展现自我。吴中威同学获得毕业证书以及乐群奖。中威呢这个学期也代表学校参加 Scratch 的电脑程式竞赛，成绩非常的优异。我们希望中威未来呢继续呢把自己的潜力激发出来，有很好的表现。陈和龙同学获得毕业证书热群奖以及8年级学奖，也是我们的育才宝宝。和龙敦厚有礼，大家都可以看得出来，他像个小绅士一样，常常呢在班上呢担任许多各项事务的协助。陈博彦同学获得毕业证书热群奖，博彦也是我们田径队的支柱，他用心的参与练习，为学校争光，而且创意无限。希望博彦在未来呢能够继续的发光发热。杨子婷同学获得毕业证书以及乐群奖，子婷也是位体育好手，为自己还有为学校也争取了不少的荣耀，我们恭喜子婷。范根维同学获得毕业证书以及乐群奖，根维是一位反应敏捷的孩子，希望未来到东山中学的数字班就读的时候，能够继续挑战自我。施周玉同学获得毕业证书以及乐群奖，周毅呢学习态度非常的良好，是一位温和的好孩子。张荣耀同学获得毕业证书以及热群奖。荣耀呢的学习态度非常的好，用心的于各项学习及班级的事务。戴丽璇同学获得毕业证书、热群奖以及9年勤学奖，也是我们的育才宝宝。丽璇是一个负责的同学，常常呢老师将许多事务交代给他，都能够如期的达成。恭喜丽璇。李玉婷同学获得毕业证书、热群奖、9年勤学奖，还有一个非常难得的奖项就是全勤奖，我们是不是也给他一点掌声？恭喜！在这6年的时光呢，玉婷也不论刮风下雨都到学校，也不论自己的身体是不是有没有生病。恭喜玉婷，希望你带着这股用心向学的精神到国中继续发光。戴丽媛同学，对不起，高香妮同学获得毕业证书、热群奖以及9年勤学奖。佳妮呢，也是一位育才宝宝，在育才待了9年的时光。佳妮细心体贴，老师非常的喜欢与她相处。赖丽媛同学获得毕业证书、热群奖。丽媛呢，也即将到南山中学就读，她平常温和好礼，又与同学相处融洽。陈嘉轩同学获得毕业证书以及热群奖。嘉轩呢，也是非常体贴的好孩子，常常呢协助老师处理各项班级的事务。我们恭喜以上得奖的同学，也请贵宾到台前与孩子们合影。也请6年环班的家长可以到台前跟孩子们，帮孩子们捕捉最好的画面。